好，不要紧，先把那个小桶先加满。哦，我大概拢拄到这，我感觉够危险的吼。哦，这铁丝要给它抽起来。来接上这个，我们这个要把它吸起来。历史性一刻放大。哎呦，这嘛是铁屑呢。搁来个抽。啊，这无大风丝的，无大风丝就安尼。我是觉得抽干会心理上会比较安全。啊，但是免到你油桶是倒正平，你知道吗？好，先这样啦。转眼间快抽满了。马上学做个错误的示范，把那个油加进去，开始虹吸开始动了。啊，这我的经验是，我搁敢用的啦，但是你们不要用哦，知道？哦，啊，伊拄啊无大虹吸就是伊伤那个太低了。完毕，再去抽。哦，靠！我现在做讨厌这种物件，所以我跟你们讲，那个说要加满油，机油泵不会坏，那是骗人的。哦，我即摆讲互恁听，我甲你确定，你无加满无代志，要加满，大家拢安尼。啊，但无要紧。眼尖第二桶，加抽一寡就好了哦。大概抽这样了，后来就直接里面把它清清的就好了。来，同学有没有看到白同学把那一台139528绿色里面的油，大概已经放了3年哦，啊，陆陆续续把它抽了大概30公升出来，因为那个后来要修汽油泵浦比较安全。叫我甲加落我迄台小红，经过直播咧走，结果车迄个啥不规则一直爆震，非常严重。我尾啊，紧用迄个啥，这进牛网有无？3档前寄来互我的物件哦，新烷值提高剂啊，这伊毋知有咧卖哦，这我毋知。先讲的哦，这个不是刻意去测试这个，迄当中送2罐，1罐我送老娘，你知道？3年前的代志，反正要到4档啊！啊，因为我后来我去加98吼，下去中和好像也没有什么用，速度太慢，啊，内底这么太饱，你知道？就是里面的油很饱啦。啊，伊叫我写着讲什么可提高辛烷值嘛，你知道？这个部分嘛，有提高辛烷值的话，给我看过期哦，5档，这制造日期偌济？这寄来3年诶，已经寄来3年了呢。这偌久啊？131116，这到底是有过期哦？靠，要弄全部，连汽油嘛过期，油这嘛过期。死马当活马医，把它加进去吧。然后加进去之前，我发现到一只奇怪，伊这个应该是一个中文版的啊，这中文版啊，打这中文版对了。我看这到底是什么功能啊？哦，伊讲，我主要即马是要提高辛烷值啊，啊节省燃料这啥小我们不知道，哦，连来嘛有用，会当什么物件？我讲，伊就有一个所在讲什么降低引擎噪音啊，我甲你讲哦，我发动2车我不知道啦，伊就是迄烟瘾，伊迄个慢慢鸟歌遐慢慢溜大声，伊内底北来有种滴啪啪啪的声，迄就敢袂输入一直不规则暴震，你知道？然后你若咧吹的时候，你看我进前的直播，你吹甲油门下咧，不规则一直压，迄无正常，迄若无紧用无，迄个啥，惊内底气门会烧的，加进去吧，不管有没有过期啦。啊，我之前已经去那个加油站买一瓶，把它加上去，还没有说里程数跑很久，不知道。来，还没加之前，我们先发动，互你听什么叫做引擎的啪啪声，知道？但是冷车毋知有无，我毋知啦。毋知有去顺着北来哦。啊尾啊，迄工有规个输入拢变怪怪，啊，但是输入怪怪是老车加减啦。哦，带你走，不要丢带，就是这种声音，有啪啪啪的声音，有没有？
有啪啪啪的声音。冷气先关掉。这个声音，不晓得是不是刚好发电机快要坏掉了。有这种声。按这个再吹。啊，因为你油比较多，它就不会爆震。应该是咧爆震，因为我这台车袂安尼，啊，就加熬。3年的那个机油，3年的汽油，加熬甲加落，因小失大，辛烷值提高，那什么？辛烷值什么？提高剂哦，紧甲加落，啊，那个排出来烟也不正常，很臭。这就是算假熬了，这不叫过期哦，很好吃的。哦啊，然后这个就是伊内底尖尖，应该是可以进去的。啊，我现在的油，哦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我这卖油哦，现在油是紧绷的，因为我就是一直去把它那个哦，要用迄个900斤给它综合啦，啊，但是无法度啦，该拼啦。现在油几乎是全满了，啊，它对应的话是对应哦70公升了，这长度应该是有够啊对了，因为内底有一个这个物件，可以，刚好了。来啦，那我咱站桌给你看一下啦。哦，辛烷值提高剂耶。好。哦，辛烷值提高剂，开始啊！啊，我用我的车试验嘛，啊，唔知用一个嘛，唔知。好，全部有进去了，品看卖，无什么味。好，先关起来。好，哦，油的。然后要出去开动，因为里面的话，汽油泵浦里面它还有油哦。基本上大概要跑个10多公里之后才好哦。啊，那个路跑的部分，我们等一下大概出去带过就直接这样子哦。啊，我们记录一下里程数，因为这个屏要拍啊，这么麻烦啊，但是顺便记录看那个这个东西到底是否有用哦。来，哦，里程数是这样，啊，我们先把它归零哦。后来大概我们会直接追踪，大概跑个30公里啦，哦，30或40，哦，这样子。啊，尾啊，我再去把它分段记录起来。啊，我们现在先发动，它不可能马上过去啦，你知道？不好啦，就是它会慢慢过去。啊，我们就是先来看一下，加完之后还是一样有啪啪啪的声音。哦，因为那个燃油管里面还有基本的油。哦，这个部分大，还阁足久的。因为我这台车原本没有这个异音啊，就假熬啊，真正假熬啊。哦，好，后来我们就是直接去路跑个大概20-30公里，我们再记录起来，谢谢。来，瞬间在外面试跑了68公里之后，哦，这已经是隔天了哦。来，哦，然后隔天冷车我刚发动就把它记录起来了。哦，啊这边，哦，温度还在爬升。我们冷车的状态去听看看引擎闸有没有比较好。下车，来，很遗憾的，好像还有那个声音，不晓得是不是发电机的声音，我唔知啊。因为我甲听吼，声音是对才出来的，啊唔知是多巧合啊啥嘛唔知。因为那个爆震的声音基本上不是这个。你在吹的时候，油门那啥引擎就嘎嘎那种声音啊。我后来这68公里，我在直播在开，那个声音是明显有减少，因为那个用那个垃圾油，你知道，大概用了它放了3年嘛，放了3年之后，
再把它加进去，那个是一个错误的决定啊！真饱呢，啊，唔知是机油伤久无啊嘛，唔知啦。来，我们继续来试跑吧。没想到3年前寄来的东西会在今天用，吓害了。我就是咧修理台528吼，我就想讲伊的汽油碰不嗨哦，那个汽油要先抽出来。 抽了全部大概30公升了，因为当阵啊，迄台车买回来，尾也停牌，你知道？细档啊，哦，细档不曾去开过它，就刚它原地底下发动啊那里。好，我们大概来试跑一下，嘛是要照修了，但基本上我刚刚那个引擎杂音哦，可能那个啥是别的原因啊，听的话可能是发电机啊，但是目前在开的时候，车内爆件的声音就会比较少，因为 你若看我直播，你就知它那个原本那三桶10公升的油吼，汽油放进去，伊差不多我内底半桶嘛，混合比起来，互伊辛烷值衰退以后哦，我内底即摆油差不多等于甲迄个人讲95、92、98，等于大概是在88而已啊，换算啊，所以我这趟油我已经拿找了，啊，我中间吼有赶快去加了大概 20公升的98下去混合啊！你若讲以88来讲哦，油是88的辛烷值，你甲伊加起来40公升对应20起来，你安尼98个加过去，即马嘛差不多要伫超90甲92尔，甚至还更少了。因为伊原底伊的油已经焦化，它整个味道都已经不是汽油的味道。啊，那时候就想说勤俭朴实加落。 我想讲原地迄台那发应该无差，结果赔了夫人又折兵啊！好了，大概简易的吼，拍摄这个汽油放了3、4年，到底能不能用？我跟你讲一个答案，上好卖用。啊，唔知是对我心理作用，对我迄发电机有异音啥？哦，刚好出现这个状况。啊，然后爆震的话，你仔细听哦，我这么倒晒哦，伊加速有种引擎种嘎嘎声，但是目前是没有了啦。我需要出来呢。啊，无原底吼，你大概1个礼拜之前，你拄仔看我加落咧直播群出，安尼油门吹，那个小可，所以这趟垃圾油要紧走了。所以我伫遮吼，甲大家奉劝，汽油若真正放3、4档，真正唔好用啊。啊，无落去，互迄啥，互农夫去。 用迄种啥农机啊，你知道？因为你用这种喷射引擎来讲，真的得不偿失啊！我原本是想说给我爸的那个百利用，结果迄天伊拄仔停内底要加歹加，你知道？哇，你注意听，是有较好啦，但是无法度讲完全去改变，你知道？哦，大概就这样了。简易分享给同学了，仔细听哦。哇，你有听哦？做细声，伊会嘎声。 那个收音可能收不到了哦。简单讲，那个加错油哦，基本上它的辛烷值92、95、98，一般你看那加油站讲啊，加到92，赶快加98下去套，那个原理我是觉得 OK 哦啊，但是我这个是放大概3、4年的汽油，那个汽油都焦化变质，伊几乎内底用要无辛烷值啊，你知道？伊几乎大概推到85了。 85，你再怎么综合再加哦，这一桶那个垃圾油，你也是要一样哦，快把它烧掉。第一次觉得那个汽油太多，哦，造成那个困扰哦啊。虽然后面也有加这个辛烷值提高剂下去的话，是稍微有一些修正了，但是因为它的比例哦，讲真的它悬殊太多了啊。但是你加到底一般来讲，正常来跑的话哦。 我们后来有跑完的时候，伊的加速开好甲歹哦啊，它清洁什么喷油嘴啦、阿里亚扎那些功能，到底有没有说效果怎么显著？我在后来长期测试给大家看啊，这支是伊3年前因公司送我两支，我一支送我老娘哦，伊当初3年前来拍片，我换成要4档，迄支送的啊，另外这支我就一坑较紧，还没有过期我就用啊，我跟厂商说这个有没有？ 还能寄给我？他说有改新的包装，卖场上有放上去。啊，先讲不是为了
推这一支来拍这个影片的哦，因为我的影片是啥，你仔细看我的直播你就知啊。这个基本上原本是要送给粉丝来上节目要用，但是阴错阳差，我的车后来就是刚好去热销去加3、4档的汽油落的时候哦，马上加这个下去急救。我是感觉加减有效，但是未讲有法度讲吼，我已经用到辛烷值88哦，加落那袂出变神单。这个就是一般来讲加油的部分哦，你就是姑姑啊，加入咧请朋友做咧用的哦。啊，你若讲这个，你会当去看卖。目前特价当中，你知影意思无？这是非常之不低才咧拍哦。啊，厂商伊讲啊，要加寄几啊包装新的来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同学来上节目，我再送给恁试用。啊，你若唔敢用，我用我的车落去用。啊，我有跟他问说那个定价多少，他说现在特价当中。好，谢谢哦。看得卖高潮，你知道？如果说真的说我这台车后面哦。大概已经正常之后，我再不定期直播用我的车来测试给大家看啊！瞬间到家了，我们下去看一下完全热的状态哦。刚去买便当，跑了71公里哦。而且这个算假搞了，我赔了夫人又折兵。目前的声音都还好嘞，我又听到那个啪啪啪的声音，有可能是机油太久没有换了，跑了快2万了，都直接一直加。晚上要换机油了，进到家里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新包装现在是长成怎样。哦，目前它的新包装是这样啦，哦，长成这样哦啊，伊的价钱有浮动啊，这么 CP 值足悬哦 ，CP 值足悬，你会当看卖。哦啊，你若讲记得下单唯一支持百龙，真正这撮做不得已来拍这个物件，你毋知？你若讲如果说是车子健康的状态之下，早知你们先加落去用，我这个算真正假搞啊。好，然后后来那个528翻新的那个影片为什么会抽机油那个汽油进来？我们再分享给大家哦。啊，后来就是我是这么个研判，可能是内底6大声啦，因为你若讲是车子有爆震的话它跟那个迄个啥胶声是无啥物关系啦，因为迄是内部和外部，你知道？啊，就是刚刚有在收音吹油门的时候，尽量让同学听到，但是应该是收无。但是之前有直播的时候，同学说是他有戴耳机，有发现听迄个声音，就是金属的敲钢声啦。然后我们刚刚在听那个可能是发电机陪你的杂音，因为那发电机差不多嘛要20档无换啊，然后迄个气门摇臂的顶筒，如果说主动力打，它在哒，那个声音基本上就是机油滤芯太脏啊，机油太久没换。后来我会把它换完之后，我们再继续追踪引擎杂音的部分。不晓得是不是巧合，因为那一台车我很久没有去跟它打开，没事不会去听引擎杂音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谢谢大家，再拜拜。啊，百龙雪这个就是毫无彩排人生剧情嘛无剧情啦，就是。关难过关啊！有当时省吃俭用，为着要省迄30公升的汽油刷卡甲加落去，则得不偿失。谢谢大家，再拜拜记得订阅百龙雪调教室，唯一下单，唯一支持百龙雪，谢谢。